还有没有？无患子没有开花，没有结果，但是也没有抽新芽，它在换叶子，它有黄叶也有落叶，哦，换落叶跟黄叶，好，注记上去。然后呢，地上有它的落果，地上有落果，有看到哈？有。哦，那就注记1哈，像这种落果哈，它就会发芽哈。来看一下这个是落果哈，无患子的。好，那也不要小看这个无患子哦哈。现在目前我们的海岸不是木麻黄林吗？哦，那我们在今年的调查里面，这个无患子是可以长到海边去的，它具有取代木麻黄的那个能力哈，因为它可以长到很海边去的。来，我们往下，哦，色叶龙12号，上面应该都没有了哈，小心走。那